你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现场。咳嗽呢是呼吸道疾病的常见症状，尤其是在关闭疫情爆发之后，更是成为了许多康复患者的长期困扰之一。是的，久咳不愈呢，如何调理？咳嗽的性质是否能单靠那个痰的颜色来判断呢？止咳润肺的银耳雪梨羹又是否是咳嗽的百灵药呢？今天的生活小学堂带你进一步了解。咳嗽不能吃甜食、喝冷饮吗？这个是对的，因为当你吃甜食或者是冷的食物的话，都会造成那个咳嗽更严重。不管是哪一类型的咳嗽，尤其是甜食，当我们有痰的时候，会让那个痰加重。咳嗽不能吃水果吗？这个是对的。当我们吃水果的时候，因为多数的水果都是甜的嘛，甜食就容易生痰。久咳不愈会导致哮喘，这个是错的。一般上咳嗽不会导致哮喘，可是呢，咳得太久，你会导致喘症，就是咳到喘。咳出痰表示病就快好了，这个是不对的，因为呢，有些人他可能就一直都有痰，你就发现到他的咳嗽从来都没有好过。根据中医学，咳嗽主要分为冷咳、热咳以及燥咳或干咳三大类。当你有冷咳的时候，你就去看你的痰，痰是什么颜色的？一般上如果是白色的话，它就属于冷咳；如果是黄色的痰呢，就属于热咳。那至于燥咳呢，是属于少痰或者基本上都没有痰，这种就属于燥咳。不管哪一种类型，其实它都会根据我们的体质而改变。就比如说今天你发现到我的咳是痰是黄色的，几天后你就发现为什么我的痰变成白色了？这个就是因为体质跟着体质而改变。所以很多人都根据这个痰就认为它是什么性质的咳嗽，可是去吃了那个反性质的食物之后，咳嗽却没有好。其实就是因为这个体质你还没有掌握。咳嗽的病因同环境和饮食有关。我国气候湿热，人们常吹冷气，因此容易引发冷咳。从中医来讲，其实我们的病因就是风寒暑湿燥火这几种病因嘛，就是从外界来的一些影响。所以当你可能去到一个很冷的地方，一整天都在吹空调，所以就冷进去我们的气管里面，我们的肺部了嘛，这个时候就容易造成冷咳，对吧？所以热咳呢就是相反的，你去到一个很热的环境，一直在流汗啊，身体一直处于热的状态，或者是你的饮食习惯都是长期属于热性的，就容易有这个热咳。这个干咳呢、燥咳呢，常常都是属于干燥的环境嘛，所以有些患者呢，他就是平时都不喝水，所以他的肺就比较干了，比较干燥了，所以咳嗽的情形呢，它的性质就比较容易会属于燥咳、干咳类。遇上不同类型的咳嗽，该如何调整饮食？我们中医有一句话啦，叫做“热者寒之，寒者热之”。热咳跟干咳就可以选择一些清热的食疗，银耳、我们的百合还有雪梨，它都有滋阴润肺的功效。那尤其是百合呢，它甚至还有清凉的功效。当肺是以润的状态的时候，它就会让干咳的那些患者呢，出现一些痰的症状，所以那些病毒啊、病邪就会从肺排出来。那排了一段时间，其实你的干咳就好了。寒性的咳嗽呢，我们就可以选择一些热性的食疗，比如说这个姜杏茶，苦杏仁它有滋阴、润肺、止咳的效果会比较强。然后我们的姜呢，可以去寒、去湿，所以加起来就可以把这个寒性咳嗽的这个寒邪去掉。其实所有的食物都有性质不同的性质，有热性的食物也有寒性的食物。多数的蔬菜都属于寒性的，比如说我们的苦瓜、豆芽、空心菜、芹菜、大白菜、西洋菜。那
热性的蔬菜有哪一些呢？不多，就比如说我们的姜、葱、蒜、辣椒，南瓜。肉类呢，一般上都比较属于温和的，比如说鸭肉呢，它就比较属于寒性，然后我们的羊肉呢就比较热性。为什么到了夜晚咳嗽就会加剧？晚上的时候比较冷嘛，比较寒，那比较寒的话，气管也会收缩，所以收缩的时候，这个气道、这个气流嘛比较狭窄了。有些患者他可能是鼻子的问题哦，鼻涕倒流啊，然后影响到咽喉，所以就一直让他咳。那有些人他也可能是胃的问题，到了晚上他的胃酸，其实有反流的状态，反流的问题。他没有注意到这一点，所以每次反流的时候他就咳。什么是百日咳？百日咳它其实是一种传染病，一般发生在5岁以下的孩童，成人就会比较少。刚刚发生百日咳的话，它的症状跟普通感冒咳嗽其实很难分辨，是差不多到了如果你咳了1-2周以后，这个百日咳它会转变成一个很特别的一种咳声呢，就是它会让你咳了好几声，10多声咳，一连串的咳，然后再加上一个鸡鸣样的吸气声。当你听到这种咳声，它就可以蛮确定它是百日咳。不过当然我们要去看医生才可以确定它是不是真的百日咳啊。今天的《师生有约》就播到这里，欢迎浏览巴世界新闻网以及新闻深呼吸 Facebook 页面收看网络视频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与您再会，再见。